Chiacchiere. Chiare. Chiace.大家好，咱已经32届啊，32届发生真多代志，哦，啊，这个中间吼，咱学这个，这点证据是叫做见证，见证就是讲，因为有民政府的这个组织的成立，哦，啊，咱看到这个社会上哦。多位有发生变化，啊，由各州吼的代表吼啊来讲，吼啊，要讲的是的次序，就是讲先讲你家己是叫啥物名，吼啊，倒一州来，吼啊，倒一州啊，你都比如说啊，倒一个乡镇，吼啊，第几期的，吼吼。啊，安尼，你来讲看讲，啊，你到底来咱们遮遮侪时间吼、哦？你看到啥物所在无共款？吼、哦，啊，咱头一位吼、哦，咱时间吼、哦，每人5分钟久到10分钟久，啊嘛欢迎主动吼、哦，你看到无共款的所在，你嘛主动举手吼、哦、来迄、那个来讲吼、哦。啊，我头一位要请叶先生吼，叶先生你上台吼。哦郭博士，各位同心，大家好。首先我自我介绍吼，我姓叶，名宪宗，但是即个叶是即届转来才改，以前姓本，吼、哦，简单就好。我是安怎来知影民政府即个组织吼？我应该是讲十外年前，我长期拢咧趁钱吼、哦，一直趁钱啊！但是有一天吼，雄雄吼，我听到一个地下电台，迄叫做台湾之声。啊，咱以前做生意吼，都也无咧插政治。啊，但是逐工听，逐工听吼，有一挂观念吼，听，煞感觉讲，即个国民党甲民进党吼，即拢共党诶。所以迄个知影遮个代志以后吼，所以都也未阁注意讲。即、这个知影党有啥物代志？自陈水扁选了总统过去以后，我都无咧支持民进党啊。所以我足简单，我要移民，我是对美国倒来。啊，但是进前是先去加拿大，啊，加拿大则阁一寡原因，因为时间有限，所以我转去美国。啊，即摆是住美国。啊，知影讲啊，即、这个政党都拢袂靠个啊。啊，只好把囡仔带去国外，因为你读一只读书吼，拢读死书啦。啊，读到一寡无路用的，啊，我嘛是不爱读书的，所以阮囡仔嘛不爱读书。啊，既然不爱读书，也袂用遐 𠰻 读书啊，归去咱就归去来外国啊。啊，做美国人也好，做加拿大人也好，上无嘛袂做中华民国的人。啊，就是安尼才出去。啊，会知影民政府是吼，伫国外，咱英语袂通，啊，你要去上班嘛无遐尼简单。啊！伫厝个无代志啊！啊，美国个厝吼，即嘛足俗个，吼，啊，佫大间，啊，无代志，你着看一挂网站个物件。啊，有一天向我去，我看到迄个叫做台湾海外网，台湾海外网内底吼有海洋之声，啊，我要是要找电台来听，内底有电台，啊，听，拄仔看到秘书长讲，当你讲迄个航空母舰个代志。好，迄暗笑一下吼，阿妈变去，都开始看。对阵开始看，我迄阵看是第6期开始看。哦，啊，因为以早听到的，甲我所知影的，我无应该是讲无遐简单，阁去讲看了一个论述，啊，就去互拖去。啊，所以你以早你知影遐个代志以后，发现着讲，即民政府讲的即个代志，伊个论述较像影安尼，一直。一天一天一直在进步啊，哦，包括这个秘书长在讲八十万，马英九八十万票选赢这件代志，啊，就伫印证啊，印证到一直到我回来，啊，我即阵回来是专工回来上课，哦，
啊，开始看买迄个新台湾论以后，看看，我有一天我就跟秘书长讲，吼、哦，啊你、那個，你迄种头唱白唱喺后壁，海伦吼，对第一页一直看到三百页，我突然在问酒店讲，哎、欸，啊恁这人奈拢脾气遮好，是啊，拢大家起来上台拢袂，拢大家拢安尼讲安尼笑甲安尼，啊咱看到三百页直直叫啊，我太太讲，哥，啊你奈哪看啊哪叫，啊你无叫袂使啊，哎叫。这比国人诶，台湾人去要算遮久吼，啊！但是一直看，一直看，看，是讲五百外页歹看，后壁就拢重复啊。哎，有一天讲，佮拄好阮丈人去我厝诶食饭，我就讲，嗯，阿姨你食饭，我看我诶啊。啊，看到六百外页是讲，哎呦，啊，迄个当外前写诶资料，啊，即卖一一在实现嘛。啊，这是我个人的部分，但是你只要看这论述了吼，其实你对民政府未来确实有影无影的执政吼，其实足清楚。啊，我相信在座的各位也是在座的朋友，一定有定定人，你跟你问讲，啊，恁是咧算真啊算假？啊，你干那知影来上课，但是有当时啊，你要讲，你讲袂出一个较具体的数字，通去说服。我那赶快查秘书长再去你讲诶，迄、那个台湾新台湾论吼，我那爱看。啊，最近秘书长你讲诶一挂论述，其实主内底无啊，迄是较新诶物件。啊，我那爱半工吼，加迄本册加读好完，安尼吼，你会愈来愈有信心。啊，时间有限，我讲到这，谢谢。好，感谢。啊，新的就要人无？来。各位大姐嘞，吴显哈，副局长来，谢谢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好。我是王，叫做王双杰。我自细汉哦，吼，是热血青年。我偌热血的，我高中要毕业的时候哦，迄个陆军哦，都去招生了。吼、哦，我偌欢喜嘞！赶紧要来报效国家。佮回去厝诶，问阿嬷哦，袂使，你袂使去。迄做兵哦，偌艰苦诶！我讲佫较艰苦，你爱讲哪样紧？结果无去做成，啊，无去做成，就读夜间部咧。夜间部读到毕业，去做事才放长手。哦，啊，碰到这两手的时阵是偌伤心，你知道？哇，这声袂做兵的啊，袂爱国的啊。迄阵啊，哭两三天，你知道？啊，想哇，袂做兵的啊，但变，敢那变拢无爱国去啊。啊，结果吼，检查身体头一摆讲袂使，啊，第二摆佫调去检查身体，讲会做呀啦。哦，偌欢喜，你知道？佫做三冬的兵啊。做三冬的兵工，哦，做回来讲，才感觉讲，真正白了三工三冬啊！根本做这三年的兵，根本无压着国着。啊，迄阵啊，才渐渐咧了解讲吼，很奇怪咧，咱做兵，唔知虾米意思。迄阵就开始对这个制度了啊怀疑啊。去做兵，根本都拢是干那咧，互你服从就好啊啦。无虾米，你只要服从就会使啊，唔免有虾米技能啊，免啥会晓拍枪，你拍枪无准那要紧，你拍炮袂晓拍嘛无要紧，会晓服从就好啊。做兵就是安尼，你只要服从，虾米代志拢听我讲。啊，跟我听我了吼，迄阵做新吼，拢是安尼啦，拢甲大家拢差不多啦，一个月赚千外块啊，两千块啊，我都感觉真欢喜啊。啊，开始了，奇怪，那赚钱拢赚无够通用呢？奇怪，咱赚的赚一万块吼，爱扣万桶呢，足奇怪。啊，嘛是安尼咧过。甲迄阵啊，民进党吼，当了啊咧起来的时阵，才感觉讲。这个社会哪会一种另外一种声音吼？拄开始也毋知影，拄开始拢，哇，这国民党足歹，因为媒体拢安尼广告嘛。媒体吼，所有白拢国民党上好啦。啊，这民进党开始要乱的嘛。哦，淡水埤白倒顶啊，
哇，这都嘛，看起来都够像歹人啊！你知影？迄阵啊，吼，咱这热血青年哦，我那感觉都只有那歹人呢，专门来咧乱的呢。啊，不过过尾啊，搁一个想起来，哎，奇怪啊，人咧乱都拢乱有理的，那不是乌白乱呢？安那想那唔对，到尾啊，都中正路，中正部啊，中正部有咧抗议嘛，咧支援土博啦。啊，野百合啦，哦、我拢有去，我真正这热血青年嘛。啊，去的时阵吼，哎、欸，那会奇怪啊，人因咧抗议，因咧支援迄个土博运动的时阵，奇怪那会人拢袂踊跃咧。论真讲，这是真正当的工作，应该真侪人来才对咧。啊，咱就想想，安尼嘛是敢若有唔对的款。啊，拄好拄到中正纪念堂哦，靠啊吼！我一个徛伫咧，敢若肥皂箱顶头啊，讲咧地个美国无啊，讲咧讲，哎，咱台湾是美国个占领区，恁知毋知？我迄阵头一摆听到即个论述了，哎，咱台湾是美国个占领区，我迄阵安怎想都毋对，啊，毋过吼，那以我个观念，我若要互中国人管，我不如爱美国人管啊咧。那要做中国人，我不如爱做美国人啊咯。迄阿煞通我做中国人，我迄阵我迄真足听。啊，伊着分名片，分名片，分分的。这林志升啊嘛无啥啊落咧。啊，听伊讲完，嘿，伊讲的有理呢。咱美国伊个占领区，咱做美国人有啥唔好？哦，迄阵啊，搁在想讲无恁要移民来美国咧。啊，若做美国人都免移民啊，大家拢做美国人就好啊咧。对不对？那就移民。我迄阵就渐渐就捌这个组织啦。台湾民政府哦，迄阵啊，还搁未成立台湾平民政府。迄阵的论述吼，是号做台湾是美国的占领区。啊，迄阵安尼想想的迄个论述吼，哎，拢真正确咧。台湾是美国的占领区哦，哇！即句我听到的时阵，吼、哦，感觉足欢喜。迄阵真正会使免爱国啊！迄阵就了解讲啊，咱真正爱唔着国家。我这热血青年吼、哦，真正热血了过头啊！啊，噶了，噶有顶年我是十八届，顶年来的时阵吼、哦，是安怎才会来？你知道？迄阵我都网站拢。工拢咧看啦，迄阵无看到林秘书长咧演讲吼，会睏袂去呢。啊，逐工吼拢看咱个网站咧直播，啊有时啊着咧上课个时阵啊看，看到拄个秘书长讲年底啊，咱要来调建天皇，讲哦，咱内阁所有个成员拢要来调建天皇。哇，迄阵我听着我挡袂住，我紧撞来啊，撞来看两撮啦。啊，唔知讲要安怎加入这组织啊？啊，想讲，哇，这看天皇吼，这是历史的记录呢。咱一生吼，来当拄到一摆机会吼，你得历史留名。吼、哦，我迄阵挡袂牢啊，一定要参加。啊，结果迄阵啊，还佫黄文根做阮新德州的州长，我甲州长讲，州长啊，我嘛要来参加这天皇的觐见团啊。啊，酒店讲，啊，你是谁？啊，迄阵我煞唔知要安怎回答啦。真正咱嘛唔是谁，迄阵咱嘛唔是啥物，讲会当有迄权利然后参加。啊，签单啊，迄阵啊，就迄个想讲要参加哦，可能爱有啥物资格。啊，黄文根就讲，啊，好啦，啊无。我会分予你去啦，因为我迄厝个吼，迄、那个一挂盆栽吼，若无人压吼，会死。无我会喂予你去。啊，迄阵就想讲，啊讲啊，要予我去，爱有资格。迄阵就爱参加十八届训练啊。啊，参加了吼，奇怪，咱这组织愈来愈成长呢。我迄阵。十八届的时阵，秘书长就讲吼，蔡英文吼会输八十万票。啊，迄阵咱是当作敢那咧
一般咧算命咧预测尔啦吼。那我来以我的观念吼，你若算当预测伫个300,000内底吼，你就真牛啊。甲忘年会吼，秘书长佫讲，哦，800,000票绝对是行的。迄阵我想想的吼，啊，那你若秘书长，你若有法度人预测100,000以内吼，你就牛人啊，你就一定一个啦。想袂到开票出来讲相差3,000几票，啊！迄阵我想想，哦，这秘书长确实厉害。卖讲伊厉害，敢那会使做神啊！啊，到尾啊，搁想想诶，咱就想讲，哦，这安尼预测到这准哦，这一定有一个内幕。结果我那上网吼，我那咧查。诶，网络顶头有一个更加准的，伊讲吼689，诶，689这个数字你们不要忘了。我就想想，689那有啥？689的689呢？伊讲特别强调讲这689吼，记住。结果开票出来，真正是689，啊，我那该准了。啊，因就咧风声讲，你甲想看卖？即卖电脑拢中国做个，电脑内底甲你安插一个程式哈，甲你安插一个病毒啊，足简单个啦。你根本要开几票拢听我安排，啊，迄是网络个笑话啦。啊，咱正经个是上重要个吼，是美国。美国甲咱讲吼，讲咱个组织啊，敢若鸡卵个。鸡卵吼，还袂孵出来做鸡仔囝的时阵吼，免想要食米啊。哦，啊，你若要食米，你就要孵出来做鸡仔囝。啊，做鸡仔囝，你要会当方度孵做做啊鸡仔囝吼，爱基本上哦，啊，这条鸡卵爱有形啊。你这条鸡卵若无形吼，你孵过较久都孵袂出来。鸡仔囝，哎，鸡卵吼，若要有形。爱经过鸡缸啊，拍过，对不对？这咱大家拢知影。你伫超市买回来鸡卵是孵袂出鸡仔囝的。啊，唔过吼，每一只鸡母拢会生鸡卵。每一只鸡母吼，不管生出来鸡卵有形无形，拢会当生。所以有真侪生卵鸡啊。啊，卵生完未生啊了后，就变作老鸡母，就变作夜市啊咧卖迄盐酥鸡啊啦。啊，炸鸡排遐啦，对不对？啊，不过伊生出来的鸡卵啊，是永远无形的。就敢那咱即嘛台湾啊，嘛真侪民政府咧，什么台湾国的啦，临时政府的啦，啊，这鸡卵这每一只拢鸡卵啦。不过啦，无和美国拍过吼，这无形嘛，无形就孵袂出鸡仔囝。啊，不过即嘛真好哦。这个咱这个鸡仔囝都要孵出来做鸡仔囝哦，这个鸡卵已经有形，要孵做鸡仔囝哦。我有时啊定嘛，甲秘书长讲，哦，秘书长啊，这个鸡卵哦，要孵做鸡仔囝，爱21天啊。啊，唔知咱台湾吼，唔知爱21天无？秘书长讲免啦，可能吼真紧啊，你敢想啊？美国甲咱讲足简单诶嘛，4,000个人嘛，咱即卖已经要我2,000个呢。只要到2,000个时阵啊，秘书长讲啊，咱组一个学校，每一个学员拢再招一个人来，安尼就4,000啊，足简单诶。啊，迄阵美国就无话通提啊，政权就一定爱交出来，所以吼。很简单的2,000点的搞啊好多谢各位好感谢台中州有人吗来哦来大家好我是28期的我姓陈世界世吼，正常个正吼啊！我其实我讲起来真好笑啦。我照你讲，我是我拄啊一段时间秘书长了闹交去，啊，咱失去联络，
啊，无我照你讲，我是第一期的。吼、哦、啊，因为去参加这个迄、那个228的、那個，我是其中之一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就是因为海洋之声叫抄去了，啊，我说我厝也无电脑咧看吼，啊，拢咱联络拢咱无，唔知活动怎么，啊，知影讲还过还过诉讼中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我到尾也是拄啊一个因缘，咱这东心吼，迄、那个太平吼，啊，伊拄啊去咧写迄个跳蚤市场吼，啊，你讲到一句淡水片，我爱听咧呢，咱这个市中啊无多。啊！听来讲，就是迄落咧讲这个啥，这个民政府要去迄落机场接迄个日本人，迄个议员。我来先参加，我下咯，啊，就咱500摕伊啊，啊，就了后才看到秘书长安尼啊。我讲好，秘书长，我叫你放下。伊讲安怎讲？我讲吼，这个照你讲，我是迄落，但是可能是因为我拄好。迄个也无遐资料人啊，去了，所以啊，我就甲伊讲笑个，啊，伊讲，哦，安尼啊，咱办还阁会付，还阁会付，哦，啊，有影会付啦，莫讲人咧执政，咱还阁唔知影，所以讲咱，那有这个，我较早是，伊我未讲这论述，敢讲要告美国尔，啊了后吼，来上课了吼，有这论述，咱对外出去讲。才袂嘴向读起，所以讲哦，了后出去讲哦，咱我伊个片啊吼，我安尼吼一个童心吼，提醒我一工甲我头拢总每一块片拢甲看十遍啦，所以讲拢头拢了后读到底啦。我出去讲迄条吼，伊要甲我问啥，我绝对我都答啥，啊是啥物原因呢？咱都去回答，所以大家都爱互咱说服，吼、哦。啊，有的是时间点的问题啊，大学上袂拄好，啊，经济上袂拄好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论述出去吼，啊，我咱阁会使阁比例一寡吼，台湾现主持的现象，吼、哦，伊若讲阁有怀疑，啊，讲怎啊，怎啊看会到物件，是安怎来变啊呢？这就是咱台湾民政府的作用，吼、哦，安尼了后是吼。我迄句就连续就句就会哦，啊就讲哇安尼好啊，有闲就先来安尼啦。啊，结果人一个较好运的拄啊来上初级班的过来，接去高级班的拄啊半个月来两班拢完成，我爱欢喜个吼。我讲你若搁较办一家婆，我伊甲你催你落去办一家婆，你就缀袂着啊。所以讲哦，咱这吼，咱卖怀疑啥，这吼这美国交代来啦，咱就照来行。美国啊的个性你也知影。伊无必要你主导，伊一定爱主导你个吼。啊，你就是照伊脚步行，你嘛袂使行伤紧。啊，你若伤慢，伊嘛甲你趁嘞，较紧了。吼、哦，所以讲吼、哦，这就是安尼。啊，但是咱即马介绍吼、哦，我即马甲想想吼、哦，真正靠咱直接诶学员等于吼，爱、哦、用嘴去介绍，因为这也袂使用报纸白刊嘞。啊，刊嘞内面都乱七八糟啊吼，爱、哦、一个去啊找较好个。所以较迄落较有台湾心、本土心，读家较济落个吼。安尼来，咱即摆个新闻才会一粒一粒。吼、哦，所以讲即款个，我较袂想象，啊，即安尼若四千人敢有困难？较袂想，哎呦，困难度阁真正是伫即个所在。我话袂使去广告嘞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即就是咱吼大家。要找人的进程吼，爱找哦，唔是讲安尼，迄落安尼，伊若听袂，你就免插袂，也是讲你唔免去想要去哪下去啊迄落，迄是甲讲一个概念而已。啊，若要找人才，爱找咱台湾什么吼，啊较优秀，啊较有迄落的，安尼吼，安尼来时吼，咱这个民政府开始拢换新会了后，吼，遮拢无伫台面上，无政治台面上伫咧人。即出来，大家较会清流啦，吼、哦、啊！以后就是照这个制度来行，行了后是不管什么人无探亲，都拿迄个就是照这个法律，或以后民政府这个公民法来处理，拢什么人拢无得，袂像讲啊国民党安尼哦，我咧有钱的都判死无死的判死，哦，以后咱民政府就是。福利好，制度好，所以讲以后大家安居乐业，哦，啊，这是我伫遮受训的心得。
我来遮听遮论述，哦，啊，这出去，啊，咱咱毋只有法度通讲讲，啊无像较早咧讲钱，大家嘛真个阿妈讲恁足大条个，因为都无法度去甲叫趁伊个嘴啊。啊，咱即摆讲个，大家较好心无？因为找讲找有人咧读这个国际化外国公关个，啊，咱三工就咱就林博士个精华拢叫咱画出来，啊，这无足好个。哦，我讲到遮好，感谢。好，谢谢你，陈小姐有现在台中州也有人无？啊，你要讲啊？哦，两个啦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哎，拍摄吼，我是第一届啦吼，第一届我叫陈玲芳，我台中州啊吼，我是2005年的时阵，秘书长升伫海洋之声，伊有去演讲嘛，啊，尾啊，伊敢搁伫迄个。台中的迄个文化中心吼，甲何瑞元两个伫遐讲这個新台湾论这个论述，阮听了足好个吼。伊迄阵就讲要讲伊个册，伊阵出一本新的一本第一本的册，伊讲希望伊个册会用卖800万，伊要将这800万摕去告美国安尼啦。啊，叫阮大家共襄盛举啊！啊，阮当然就甲伊，我阁来买几啊万块摕去送人看呢。啊，即伊告美国了，伊迄阵就讲要招228个人。用我的名跟他一起去告美，甲伊做伙去告美国啊！迄阵咱嘛会惊，你知影？迄阵惊讲，因为国民党掠人掠到，啊，搁阮职工是因为228去互刣死，阮兜的人拢嘛讲拢袂使参与政治。啊，我讲剩半死啊！阮先生就讲，你会互掠去，互掠去啊！我讲无要紧啊，我互掠去刣吼，至少即马无斩头，用枪杀较袂歹看。啊，互掠去刣我死哦，你还搁去抓无要紧啊？我同你讲。啊，伊就会拢惊我出代志安尼啦。啊，但是我嘛戆戆啊对伊行，对秘书长，阮200几个戆戆啊对伊行。啊，这200几个内面嘛有做资源回收安尼。你爱知影，其实这条路行来足辛苦的。啊，咱嘛足好运的，碰着足济吼，博士、医生啦吼，高级知识分子带咱做伙行，所以大家唔免惊，唔是像迄有个人，咱古早吼，那你个历史上看，拢足济迄个。做较草莽性诶，迄落人啊，带啊国家尾啊起起来，国家建立起来嘛是足乱诶。但是咱吼，咱是一群高级知识分子带咱行，因咧头脑拢足好诶，所以咱对行吼，啊，搁因是用智慧型的领导带咱诶领导我们的国家，所以大家免惊，咱绝对袂像伊拉克安尼。美国就是因为伊拉克是一个失败的例，所以伊即马甲咱教。惊咱会变成第二野卡，所以伊即马过咱爱心训练4000个干部，4000个干部了，慢慢甲落国家互咱换，所以咱较袂乱去安尼啊，一步一步的照迄个脚步行。因为咱台湾即马已经足平和啊，袂使阁互乱起来，但是应该嘛乱袂起来。台湾人讲真个啦，换较平淡。你看迄阵日本战败的时阵，台湾嘛足平和啊，拢无乱啊。我想即马应该嘛无问题啦，惊是中国人尔啦。啊，我即马甲大家介绍啦吼，因为迄阿奇啊，阮台中州的阿奇，我真有心吼，伊将秘书长每一届讲的论述吼，拢做 DVD 起来。你若来买新台湾，我就送你一张啦吼。啊，你若回去，你若感觉袂歹，你会用家己 copy 搁去送人吼。宣传愈侪，因为咱两嘴讲无得印证啊，啊，这内面吼，拢会使做清楚的吼，安尼好，谢谢。搁刷落去，台南州有人无？来，请。哦，啊，各位同心，大家好，我是台南州啊，一个查明，因为昨昏我公交车公交啊。透早8点外，啊去舞啊，昨暝8点外倒去，啊，阮太太雄雄甲我讲，下人酒店咧讲叫你去桃园咧，我讲我是要创啊，伊讲那秘书长要找你的款，我讲安尼哦，所以我叫阮太太一早透早4点拼起来，吼，拄啊跟他搞吼，啊结果无影啦，讲加设一局给我啦，哦，啊呢袂要紧，迄个我讲吼，大家看我遮大个背吼，啊其实。
人大五辈吼，我感觉我这个人吼胸无大志。我一生中啦吼，我一生中所有的愿望只有两个，第一个就是武术，第二个就是汉医的医术。我一世人行这两条路，追求到即马，我继续咧追求。哦，所以胸无大志，一事无成吼，完全无这个样。啊，但是呢，因为做一个台湾人的悲哀。所以我也是加减啊，有咧关心咱台湾的未来前途哦。但是只是讲小卒啦啦吼，啊，就是伫个亲戚朋友中间，啊是迄个罔讲安尼哦，啊罔叫罔爽安尼啦吼。啊，但是因为伫1986年我就离开台湾。这个2000年阿扁啊的时阵啊，我倒来，因为迄阵阮爸爸身体无介好，我倒来甲照顾啊，甲处理啊，差不多半冬的时间哦。啊，拄啊付着投票选举啊，2000年我一个家庭哦，迄讲个讲四分五裂啦吼。就是也有亲民党的，也有国民党的，也有民进党的，副家副啥啥，副家兄弟姊妹强强要无讲话吼，啊，但是不要紧，即马了我2004年阁倒来，倒来哦，想讲啊，着选举了阁倒来，啊倒来，着想讲啊，着总统阿扁啊咧做啊吼，啊着台湾嘛，咱家己的主权啊做袂好，迄是咱。台湾人很慢啊，对不？啊，所以嘛，甲忍耐甲带落来。哎，到2008年，我呢，投票了，迄个暗，阮太太招我讲买食暗饭。啊，咱是明知影会输，啊，但是唔知影讲输啊遐歹看，输啊，去到餐厅我怎？人讲讲凹红啦，真正会凹红啦。哦，迄囡仔吼，我迄阵我才知影讲，周如是安怎互孔明气甲屁话。哦，我是去互台湾人囡仔屁话，我无怪遮中国人，我是囡台湾人。哦，讲这台湾人那也是即个性。哦，所以囡仔吼怎啊袂食？啊，人怎安尼艰苦噶，足艰苦，所以我无偌久，我着招阮太太讲，莫啦，台湾毋是咱个所在，放弃，倒来纽西兰吼、哦。啊，因为我伫纽西兰，伫2001年个时阵，我嘛纽西兰个占古老师，伫校做占古老师啊。伫遐，迄阵2001年，诶，毛利坤吼，毛利皇后啦吼，毛利皇后嘛是破病啥货，拢我拢去到因厝甲伊，吼、哦，所以艺术上伫遐我那是受大家肯定吼、哦，啊，即、這个期间2008年了后，我着倒去了后。我绝口不提啦吼，讲到台湾的政治，讲到台湾的种种，甚至阮太太若甲开网络看台湾的新闻，我就骂。吼、哦，因为都听到台湾两字，人就硬起来，你知影？吼、哦，这火吼怎憋起来？啊，咱这个修养歹，歹性地呢？啊，有当时是安尼。就讲，诶，足侪人甲我讲，你这人都啊做医生人啊，讲到政治。叫我个教我讲，互你唔知影无教迄方位偌多咧，迄人会受内伤。哦，我相信各位若有迄个应该有这个感觉，真正错两句啊吼，人较袂受内伤。哦，这是事实的，这是有医学根据的哦，唔是迄、那个，唔是黑白讲的哦。哦，啊，唔过呢，就是讲，倒去呢，我继续我做我的。做我的医生，做我的开我的诊所，哦，啊，就生活嘛，真好，真轻松啦，唔是做好过啦。
都自由自在。啊，你嘛知影，纽西兰是一个足水的国家，哦。啊，我著食饱，无饭食，哎，我著来钓鱼，哦。哎，鱼凊彩钓蛤啦，拢嘛一两公斤，后尾几十公斤的、十几公斤的蛤啦，哦。相信恁拢毋捌看过遐大尾蛤啦，哦。啊，所以日子就安尼自由自在，哦。啊，到有一天啊，我一个好朋友，台中人姓李，哦，伊 Jason， 哦，伊英文名 Jason， 啊，伊知影我倒去了，因为伊一直有咧看网络，所以又知影这个民政府这个资讯，这个消息。啊，伊一直咧甲我讲啊，丁生啊，卖细心啦，咱做一个台湾人哦，无资格。搁淡仔切心啦，哦，今仔无论安怎，咱爱尽一份力。我讲，拜托个你卖甲我讲这個啦吼，卖搁讲台湾，咱要来讲钓鱼吼，啊要创啥拢无要紧，哦，啊所以伊嘛真热心啦，真用心啦，讲起来真用心啦，陪我钓两冬的鱼，嘿，为着要甲我牵入来吼，陪我钓两冬的鱼啦。啊，阮是一礼拜平均一礼拜去钓一遍，哦，啊，然后天气好，等下两礼拜去钓一遍，哦，钓啊吼，伊冰箱下袂落呢，佮早起买冰库呢，哦，啊，因为我钓倒来，我剁鱼怎互鸡仔食啊，所以我咧销量较紧啊，哦，啊，伊都无啦，吼，伊都安尼，佮早起买冰库来咧冰鱼，哦，为着要甲介绍这个民政府，哦，伊讲。就是这条路，唯一这条路，哦，啊，所以阮咧钓鱼的中间，阮就好，到尾也就讲好，啊，无就两个人家己来开会。所以，阮两个虽然咧钓鱼，但是一个月到，阮就是找一个主题，俺两个就哪钓鱼，啊哪讲这个主题，哦，啊哪讲，啊两个就谈海边啊咧，那船钓就谈船顶。交国民党，交只台湾人，啊，若伫海边啊钓，啊，两个在遐耍吼，啊嘛耍啊欢喜个吼，啊，所以安尼两冬后，诶，我一直有接受，我一直接受这個，啊嘛有这个心来了解这个民政府，吼，所以伫华盛顿 D.C. 咱伫遐要成立酒会的时阵，伊咧招我讲，行咱来美国。哦，来参加这个开幕酒会，好、哦、啊，我讲哦，啊，我即方用金锁安尼等咧嘛袂使，吼、哦，啊去个去讲啊无安尼啦，恁查囝即马伫遐，因为因查囝迄阵伫遐咧读硕士，哦，尾啊伊怎叫因查囝去代表阮两个老伙仔去啦，吼、哦、安尼啊。所以大概就安尼，啊，你安尼了，我就一直开始了解，啊，感觉讲，哎、欸，确实这条路真正确实有影，是会行一，因为进前，咱敢会晓遐骂遐错啊，但是人若交咱编一个吼，咱真正知影迄法律，咱交人讲啦，哦，啊，讲啊尾啊，就明知影讲，啊，咱都交他，啊，伊过来。过来甲咱吼，迄、哦、过来甲咱白目，啊，咱就是无伊法，啊，就毋知影法律哩，啊，讲嘛讲输伊，哦，啊，但是接受民政府了，哎、欸，即马啥物人要来讲，我都有一套理论交伊讲，哦，这就是咱上大的武器，哦，所以这条路若行袂通，我看台湾啊，真正就无望啊啦，哦，啊，所以我回来了后，我因为其实阮第一期的时阵，有当时啊伊回来，啊有当时啊我回来，啊阮就第一期，其实要开始的时阵，阮就知，啊但是迄阵阮回来时间拢短，敲电话，敲过来拢无甲阮回，所以阮一前再前，前啊尾啊，甲今年初阮太太，阮太太先回来，哦，所以伊参加较早，啊我三月底。本地我赶伫三月初讲乌心啦吼，因为我着上爱讲要做皮变形术啦吼、哦。我交我的朋友讲，咱即个家吼、哦，因为我的朋友
功夫啊，那练了真好。啊，所以讲，那咱这个家吼，专门来调了贪官污吏啊。哦，一般的犯罪咱无要调啦，吼、哦。哦，贪官污吏，部长级的啦。所以讲，阮是要调部长级的以上的就对啦吼、哦。哦，所以阮安尼用着安尼钓竿硬游，吼、哦，底下咧甩钓竿安尼吼。所以阮钓竿已经甩到过100多次，哦、所以是真正硬底下咧练。哦啊，当然啦，开玩笑啦吼、哦、啊。但是事实这是咱大家希望啊，因为我倒来了后，我参加啊，最近因为建车有驶落，近两礼拜伫阮台南，因为我昨暝我咧讲昨暝我嘛母啊倒去到厝8点外，哦啊伫建车中间，伫台南市安尼台南县市安尼走，啊有啦有撞到一边，就是。我那派出所有人去，诶，国民党诶去，诶，廖伯啊去报啊报，因着爱出来处理啊处理着，就是无代志啦，吼、哦，就是因为阮诶事件比咱遮迄个南崁事件较细件啦，所以不值一，无价值一个讲着对啦吼，就反正就是无代志，哦啊，所以不管安怎，咱诶法，咱诶理徛会条。哦，啊，就继续甲行落，啊，免去烦恼，因为像一个月月底，啊，我大汉后生要娶某，阮囝讲爸，你是咧，你敢有生咧娶新妇的人？哦，啊，无咧插伊啊，我讲哎，囝啊，你咧娶某，你咧安怎用？啊，你欠啥？你甲爸讲啊，我啊咧爸咧负责吼，哦，无用啦，啊，但是。因为伊昨为纽西兰倒来，所以啊，拄啊趁一个机会啊，啊起来台北交伊会合吼、哦。啊，不管安怎，咱建车出去咧西中间，像我昨下晡撞到一个老伙仔，我咧交伊讲的时阵，伊甲我讲：啊，恁少年人讲这无理啦！你敢知影马英九人个偌自卑咧？伊敢上任吼？知影咱无钱，一个分咱分3000几块予咱。我讲威尚啊，你是80几岁哦，你若毋是80几岁哦，毋是安尼哦，我是挡袂牢哦。我讲3000几块，伊咧做啥？你敢知？安尼好啊，3000几块，感恩在得啦。安尼种感恩啊，即摆要咧感恩啊。啊，我借问各位啦，伊分咱3000几块。迄荷兰阿妹也阁来一个啥货啊？嘛是先甲你收倒，对无？哦，啊，所以讲即种台湾人，所以我讲我较找就是找台湾人，我袂去找遮外省啊。遮中国人我无话讲，人伊为着伊个家己，人伊安尼做无毋对，但是遮台湾人真正苦、哦，为着家己一碗汤一块糖啊，出卖家己个人拢袂要紧，哦啊。歹势时间愈讲我愈讲愈多，歹势啊！以后有时间大家交个继续，好、哦，多谢。好，感谢感谢。台南州还有人无？哦，啊，刷了高阳。有无？高阳啊，无到宜兰、宜华东。哎、欸，拢无，啊无到台北，啊无到我来讲，这个民政府吼，我看到的民政府讲给大家听了吼，我一个我以前是参加建国党，啊建国党内底有一个杨洋龙啦，吼。姓杨啦，啊，提手旁一个杨啊，好啊，龙就是龙，就是龙虎的龙，哈、哦，杨洋龙。啊，这个杨洋龙哦，开一台就黑布拉车哈、哦，像我咱迄款战车啦哈、哦，啊，但是伊载水果啦哈、哦，啊，车牌哦是写 USMG， 哦。啊，毋得第几号啦吼 ？USMG 第几号？啊，为即个高速公路去互警察抓起，
伊讲你这什么一牌，你也无交中华民国税金嘛，那么落地来走，都该送去欢迎啦吼。啊，送去欢迎，啊，伊就去欢迎，啊，结果呢，法官叫伊转去啦，无代志啦，你这无代志啦，因为伊这个有甲美国，有透过美国政府讲，啊，美国政府专。和压力和以管辖下的中华流亡政府在台北，吼、哦，无代志转去。伊讲啊，你去倒位领车？伊讲不使啊，你为倒位甲无车甲牵去哦，你踮遐害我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这是头一个案例，都、就是安尼哦。中华民国敢那做龟孙子感官，哪做那么害呀？这是第一类的啦吼，所以咱即摆吼，像讲张新德州吼，开三台舰车出去吼，写 A B C D 啦，吼啊安尼哦，警察哦，有甲你找麻烦无？无，唔敢找麻烦嘛吼，啊这是，我甲警察翕相啊，啊这是第二个案例吼，我要讲就是讲。在台南哦，安定乡哦，有一通电话来和民政府讲哦，因的厝哦，因这是西拉雅族，西拉雅族就是咱平埔族哦，在台南地区的西拉雅族住几百年啊吼，哦，日本时代以前就住遐，啊，即马国民党讲，迄厝爱拆，因为这个厝的。所有权哦，就土地所有权，和这个中兴大学啦，啊，伊都来要求讲，看有当来帮助无？啊，阮就一群人落去，一群人落去。第一，我讲安尼啦，这欢迎通知你八月二九要甲你听吼，伊一定来甲你听嘛，吼、哦，咱安尼啦。你也无法度甲伊对抗啊嘛吼，但是你住喺遮个厝是几百年嘛，这土地是恁个嘛，毋是中兴大学嘛，伊经过伊个文书处理变做伊个嘛，吼，所以你爱采美国国旗，采咯，吼啊台湾民政府个旗，采咯，啊你干那吼摕一个照相机。看这个中华民国的政府来给你拆厝的时候，你就给他翕相，啊，拆机啊，就给他翕相，安好啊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要求吼，结果呢，过三天了呢，法院来的批，讲无要拆，无要拆，啊，结果咱胜利了吼，啊，佫刷落去吼，突然之间吼。台湾有八个所在吼，大家插美国国旗，因为吼，伊迄种人要甲伊拆，然后插美国国旗。啊，其中一间厝吼，土地公庙啊吼，伫路冲的所在啦，拄啊十字路口的路中啊吼，你知嘛？插美国国旗，吼、哦、啊，我看迄间嘛保存掉的吼，美国诶中华民国无去甲伊，无去甲伊摕这个所在啦吼，吼、哦、啊，即个。这个拢是证明，这目睭看到证明，啊，佫看到一条证明，就是这个日本311的大地震吼，这个大地震了后，日本有上千人坐美国飞机直接飞来松山机场，吼、哦，啊，松山机场的海关爱检查，对无？啊，你知影安怎检查无？美国政府讲先边啊去，这个位我要坐。我来，任何美国人、日本人一间给我拢扩的，会使入去，会使入去，因为台湾是一贯的。哦，这个相片你拢看袂到嘛？哦，啊，就是，主权在倒位？主权在美国的手下来对。哦，啊，怎么过来？这个还佫一个吼、哦，一个查某叫做刘珊珊呐。哦，刘珊珊是讲，伊是外交官，哦，有外交的豁免权呐、啊，哦，豁免权，人迄个美国政府哦，该扩起来，也
因为他虐待那个佣人啦、啊、吼，啊个国客，啊往个塑料胶靠上翻译啦。啊，你知影，咱内底有一个人吼、哦，嘛去予美国政府塑料胶靠，迄个电主宰啦，他拄来讲个迄个，伊伫牙签咧拍蒋经国去咧嘛吼、哦。我讲诶，啊奈即个奈塑料胶靠，啊你。你有经验的人，啊，你看法啥款？嘿，伊讲这真奇怪咧。美国是承认吼，一切法院也无定罪，以前拢是无罪，应该是袂使个手铐个铐起，啊，脚镣袂使闯落去。吼、哦，爱讲伊是迄落外交官，外交官诶。欸那里是外交官，那根本都不是外交官的吼，所以去用扣起来。哦，这是另外一个案件吼，咱看会到啦吼。啊，一个一个案件，咱也看会到，就是在这个莱俄哦，莱俄有一个美军的基地吼，唔知两万平啊，三万平啦吼。这个所在吼，开始在起厝。哦，起什么厝呢？起一个八百人美军陆海军陆战队的宿舍。哦，啊，可能以后就是这个 AIT 哦，全要刷起遐啦。哦，哎，这个有得起，啊，确实也有得起。啊，遐有一挂阿多阿他们出现，啊，这个起法无同款。咱要起厝，就是讲啊，我只要要起一间厝，啊，就请工人来。搬水泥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讲起壁啦，吼，还是凹土卡啦，吼。但是啊，对不起哦，这个美军的迄、那个在内湖这个所在吼，所有的工人美国人，有奇怪无？所有的工人拢美国人，为美国请来的人去工作这个代志。啊，我想到原因，我知啊，原因就是吼、哦。美国在苏联吼，起一个大使馆，大使馆起好水喷喷，啊，去自己内底讲话吼，迄个苏联诶，迄个唱迄个耳机啦，吼，唱迄个摄影机啦，吼，唱迄个窃听器啦，到啊，逐间房间拢未通诶，逐间房间因拢知影啦，所以吼、哦，美国安怎处理？美国大使馆迄间吼，规个拢拆起来，搁电器。啊！伊即马伫台湾嘛是安做，即台湾的人吼、哦，伊不爱讲，不爱相信，但是美国的人伊会相信，哦，用美国的人来去，哦，这是一个事实啦，吼、哦，这个事实。啊，咱的迄个机啊，自从咱插机啊，他们这个水管红电脑了，哎。我问咱的友人哦，阿布拉，伊讲即马建材拢无来找麻烦啊咧，拢连一个都无一个，等我到看一个了尔，啊就赶紧走。吼、哦，即嘛是一种事实啦。吼、哦，啊有遮侪事实吼，咱他们家对这个林志兴的理论哦，伊个有理论。吼、哦，啊我是做教务长，我爱去。发落一挂人吼、哦，来遮的讲，来遮的演讲啦吼、哦。后礼拜要发落一个台湾之声的迄、那个的人啦，叫做柯世凯，柯永基啦，柯永基啦。哦，啊，柯永基可能会来讲一对吼、哦，要安怎了别啊？哦，啊，了别的方法。哦，伊迄个道路真深啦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伊有伊个特殊个方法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哦是唯一吼、哦，敢呾物法院甲法官呛声，啊，见摆呛声，法官我拢惊伊，吼、哦，这嘛厉害，咱来看伊个部署，等你请伊来讲个时阵哦，咱就问较侪问题吼、哦，啊，伊。爱给安排两点钟，哈，这真多。啊，你
有要起起演讲无？恁都到位哦，来翕相的啦。上课。好，啊，有啥物人要来做见证无？吼、哦。所以我現在就說廖伯仔，我昨有就說這個廖伯仔的情形，就是說這人給你製作，給你製作分化，有分類戒鬥，分類戒鬥，分類戒鬥裡面，就是我們都說我們民客鬥，其實還有一個客鬥，客家人跟客家人的相台，意思就是說這個通底价，利用你啊小块摩擦，都要甲你见缝插针，吼、哦、啊，即寡代志拢真多，哦，过去有，即马嘛同款有，哦啊，所以咱哦伫即个民政府阁刷落任务吼，都爱注意，吼、哦，莫去予人见缝插针，莫失去了信心。我头拄听头前个几位哦伫讲哦。拢有信心，对台湾哦真好，哦，拢是，因拢敢那拢为国外转来哦，特别觉醒，哦，啊，用个伊个例来讲，即事前真侪人我无熟悉吼，但是咧，伊会用安尼讲真好，吼、哦，我看咱个时间也差不多啊，吼、哦，安尼。到这我们做一个结束，啊，来下家吃饭，好，吃起立，吃饭。